就先淡，不是说想让你放手或者不放手，放弃或者你不要去抉择这些，对，不要去选择我应该怎么样，不应该怎么，是淡淡的看，淡淡的旁观，就让自己去从这个红尘里边的滚滚这些琐琐碎碎的烦恼里边脱离出来，也去努力的做，但是说该努力也努力，但是不想东想西，不想爱怎么就怎么，包括对自己也是爱怎么就怎么。哎，就是包括这种淡，当然说该吃药还得吃药，但是说哎怎么就怎么，就是不要过结果，就不能就淡淡的，就是让自己淡出来。大家都是入世太深了，入戏太深了，入红尘太深，就是入戏太深了，演电影演的自己真变成主角，来到红尘里边，你还看不出这是个幻境啊，是吧？然后在幻境里边变成个主角啊，演得太逼真了，伤心伤透了，哭也哭过了，笑也笑过了，太认真了，活的都是好演员啊，一流的都是。对，就是。然后累了。对，累了，嗯。就是一看就是琐碎的小事，是芝麻西瓜都累，都让你累。嗯。就这一块，你要是能淡出来。气血自然也会上，也会调。其实年龄只是一个，也是个幻境，年龄也是个假象，心是不会老的，心永远是你是，他心是有和，他是没有年龄的，心是，在知识里即说是，懂和不懂，但是他那里边那个本性上的东西是不老不生不灭不老不动的，啊，所以我小时候也是那样，我大了还是那个，他里边那个本性是不变，心是不老的。他只是多了些知识，多了些人情世故，还少了些人情世故，少了些知识面而已。懂得多跟懂得少的区别，他其实里边那个本性是多的。不要想太想太多了。现在想很少。嗯，所以现在是累了，不想了，疲了。也不完全是累，还是因为接触这些佛法的，就喜悦感就明显增加了，每天都能有喜悦感。喜悦，不要刻，也不要刻意的一定要喜悦，否则你丢了那个喜悦，又觉得怎么这两天退步了呢？白学了。所以只需要淡淡的看着，喜悦也罢，悲伤也罢，自己就是一些状态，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但好像这一段时间喜悦多，哎，伤心少，或者是烦少，烦少一点，就觉得进步了。但是你只是能看着那个，淡淡的看着那些状态变来变去，就叫阴晴圆缺，圆缺就这样子。淡淡的看这些人，看这些事，看这个世界，看亲情，看友情，看爱情，看所有的一切，看生生世世。你不是需要说一开始就静下来，你静下来好像什么也不想，达不到，就是淡，就是很淡了，不那么投入的演戏了，就要退隐，就是隐退了，人家那名角啊，都是、哎、电影主角开始隐退幕后了，就淡淡的开始往后退。哎，以这种状态才能看清楚，原来我那会儿在那儿乱七八糟，在那哭了好久，原来哭啥了呢？不知道哭呢，是吧？演戏演得太只认真了嘛，较真了就哭了好久，觉得很伤心，哭是可以的。你流流泪也没有问题，但是为什么那么伤心呢？到底那件事值得你那么伤心吗？你要这一辈子活成那样，值得你为他伤心吗？这才是问题。说流流泪，说哭哭哭就哭了，伤心才是问题。为什么伤心哭呢？不能笑着哭吗？不能说哎呀好烦，哭两声就完了嘛？就像小孩子饿了，哇哭哭，吃饱了人家就笑了。你说伤心伤心伤心死了，然后哭哭上没完，然后不哭也跟哭似的，不哭也心里在流泪，然后就伤透了。就有些事情在这个世界是不公平的，有些事情他对你是不公平的，而且有些事情确实有些人可以仗势欺人啊，有些人确实你是受委屈了，也确实是觉得委屈，觉得但是就算委屈了，就算不公平，伤心什么了？为什么要那么伤心？已经不公平了，已经委屈了，你再伤心，这不是有问题了吗？本来人家别人还对你，你自己伤心，就是太较真了。嗯，这个世界就是不公平的，老实说，就是这样的。但是佛说，为什么呈现这种不公平？是因为我生生世世、生生世世的业报。他受苦的时候你没看见，他仗势欺人降服的时候你看见。你没看见他被点背的时候也是委屈打的，也被人欺负过。
所以我们祖师就这么转来转去转去，这辈子你欺负他，下辈子他转过来欺负你，没完没了，生生世世就这样。如果看很多事的话，你就觉得很公平；如果看一事的话，太不公平，这世界就不平等嘛。有些人就是觉得啊，怎么这样的？有些人就觉得好像永远是弱者，就不公平嘛。那我们做人的这样坐在这说，哎，我们被谁欺负或者是什么？哎，你看看，有的那动物怎么办？我们今天吃了那么多鸡、那么多鸭、那么多人，他们说那些人太不，就欺负我们这些动物。我们跟他同生在地球上，每天把我们宰了吃了，是不是？我们也不是很残忍，所以这个不公平，看谁说呢？看得这么明白，这是要修的。对，就是到了具体的事情的时候，对，还是所以要从一个地方修，打破一些人类的局限，因为我们觉得不公平是只看了一辈子，所以为什么要修？修就是你打破这种障碍，就是局限性啊，时空的局限。当你一看到生生世世，看到无量无边的世界的时候，你就不会局限在人类的这个这一段时间里。你觉得这一段时间因因果果好像不对啊？他做了坏事没果报，我这么善良反而是好像恶报。你要局限在这一小段时间，你是看不到什么，你觉得真的很生气。但是一往一拉开，把时空一开始打开，你成佛在这佛的果位上去看六道，你在六道里边转悠了那么久，你生生世世做了很多好事很多坏事，为什么他今天打你那耳光？你曾经抽了他二十个耳光，原来上辈子直接打你一个还是少了，所以你就哎呀，现在心态平衡，说算了，认了，把人家上辈子打了人家那么多了，是吧？嗯。啊，你看到了，真的就是人家说那个，去了我们有时候说我们是，俗话说头下了地狱看那个镜子里边，说你生生世干的事全在里边能看见吗？如果你真看见自己对他所做的一切。他这辈子骂你两句，你肯定不吱声，不敢吱声，觉得理亏，觉得哎呀，还人家欠了人家的，还了嘛。上辈子拿了人家的钱跑了，这辈子人家问你拿了你几十块钱，你还要啥？不敢吱声了，人家还就还不还就算了，就不生气了。对对对。哎，他也不还要，都不给算了，因为你上辈子觉得你举了人家一杯跑了，是吧？就是生生世，我说这是个很直接的比喻了，大家说没有这么直接。但生生世世有因果的，一切就是因果，是一切现前的都是你的果报，都是业报，业报报尽嘛，果尽啊。我们看到的内外界都是业报呈现出来的。所以我不是一直跟刚才的小孩说，你要想改变眼前的状态，不是着急，不是说觉得有压力，不是说赶紧去结善缘、做善事啊，多做些善，去用正思维去对想别人，不要老想着这个人太自私了，是不是？用好的念去想别人，这样慢慢自己就把这个调整过来。对，你讲太对了，就是那个问题，一下就解决了。师兄们，看我们有什么问题，老师这里躲的。经常会感觉这里堵，还有你的坐姿，你老是这样坐着，这就堵，也是气不通。对，气不通。你有时候坐，对呀、啊，哎，这样坐，你是老这样窝着坐，你那块儿，你还真不是生气来的，坐的时间就窝着，哎，嗯，你坐起来伸展、嗯，或者慢慢的吃完饭，每天就说就在地上走啊，多站一会儿，不要坐下。然后自己早上醒来就不起床，就拿手就这样就揉，把这些有地方有打嗝的气全揉出来，每天揉它几十圈再起。